明忠里长。看到熟悉的老面孔，基隆市七堵区富民里吴明忠里长，曾任基隆市长的内政部长林佑昌开心地帮他别上三等内政专业奖章。这里是112年资深基优村里长、地方民意代表及民政人员表扬大会，全国共有306人获得表扬。林佑昌除了感谢获奖者数十年如一日的投入基层服务外，在新冠疫情期间，村里长与政府站在一起合作相挺，协助对抗疫情，让台湾防疫成果获得国际赞许，更值得国人肯定。很多的里长在疫情期间，甚至要帮忙送餐，甚至有一些我们的独居的老人，大家还要帮忙清垃圾，很多很多的一个工作都由于大家的一个付出，所以能够让它圆满。因此今年内政部我们特别以奏徽休庭作为我们这一次表扬活动的一个主题，也彰显我们民政团队在这一场百年大疫的过程当中，即使碰到各种不同的状况还有困难，我们都能够一一的来克服。副总统赖清德也特别出席向这群劳苦功高的基层村里长及地方民意代表致意，感谢大家全心付出，除了在疫情期间对防疫工作的贡献，包括面对台风等天灾时协助政府防灾救灾及对地方弱势的照顾，更让他深受感动。当然台风这几年没有进来，那台南市呢有很多这个危险的这个地区啊，这个断层带啦，或者是这个台风来的时候，也有一些区域必须要撤离。那我每一次看到，就是说我们村里长每年都会演练，跟里民演练，然后以应变啊，如果真的情况发生的时候，才有办法实际上保护村里民的这个功能。那这一部分呢，也做得非常好。那第三个就是我感受很深的，就也是刚刚我们这个佑昌部长所说的，对弱势照顾。这些生活困难的，还是囡仔无法度通读册，还是老的无法度通照顾。这个差不多村里长，差不多是每一个村里面啊，村内或是里内每一个家庭的一份子一样。跟他像大囝啦，还是大查某囝，还是新妇，还是讲甚至跟他扮演爸爸妈妈的角色安尼啦。所以一点其实是令人很感动，也可以看得出台湾社会温馨的一面。由于到2025年，全国65岁以上的人口比例将超过20%，达到世卫标准的超高龄社会。赖清德特别感谢中央推动的长照2.0社福政策，获得基层村里长与民代协助。像长照据点，在2016年前全国只有700多处，目前已经增加到12000多处。长照服务员也从20000多人成长到现在的90000多人。赖清德期盼村里长秉持初衷，持续在第一线为民服务，成为国家持续成长茁壮的重要力量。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